昨天上午，正在大陆参访的中国国民党前主席马英九一行拜谒了南京中山陵。上午9时许，马英九一行抵达中山陵博爱广场，一路涉级而上，进入祭堂。面对孙中山先生时刻坐像，马英九一行默默肃立。司仪宣布祭祀典礼开始，马英九向坐像敬献花环。随后，司仪宣读祭文。祭文宣读后，马英九一行集体默哀1分钟。随后，主要成员进入墓室，凭吊孙中山先生棺椁。在祭堂耳旁，马英九题写“和平奋斗，振兴中华”，以致纪念。审判两岸共同努力，追求和平，避免战争，致力振兴中华，这是两岸中国人不可回避的责任，我们一定要努力实现。马英九此前也是强调，此行他带了台湾的大学生来到大陆参访交流，期待通过两岸年轻人面对面的互动来改善目前两岸的氛围。总台央视记者江苏南京报道。